你有没有想过，一个地方的名字可以同时代表一首无比温柔的情歌和一股能把石头吹着跑的狂野力量？这个充满矛盾的地方就是达半城。歌声里有多柔情，现实里的风就有多硬核。所以这就很有意思了，对吧？同一个达半城，怎么会在我们的印象里，既是一个温柔浪漫的象征，又是那种让人望而生畏的自然力量的源头呢？这两种看起来完全不搭边的印象，到底是怎么在这片土地上共存的呢？好，要搞明白这事儿，咱们就得先从它的风说起，而且得从它最原始、最桀骜不驯的那一面开始说。达半城的风啊，它不是凭空来的，完全是地理环境的必然产物。大家来看这张图，达半城正好在天山山脉的一个关键隘口上，北边准噶尔盆地的冷空气被南边吐鲁番盆地的低气压吸引过来，巨大的气流呢就只能被迫挤进这个狭窄的山口，就像好比水管突然变细，水流会瞬间加速一样，这里的风速也是成倍的增加。这个现象在物理学上就叫做狭管效用。正是因为这种独特的地理构造，达半城一年365天，有超过150天都在刮大风，风速最快的时候甚至能超过每秒30米。所以你得明白，这里的风可不是偶尔来串门的客人，它是一种常年存在的，几乎可以说是统治着这片土地的力量。你可能觉得唐代诗人岑参写的这句诗“一川碎石大如斗，随风满地石乱走”有点夸张吧？但其实这根本不是什么文学修辞，而是古代丝绸之路旅人噩梦一般的真实写照。想象一下，洞那么大的石头被风吹得满地乱滚，对于当时要穿越这里的商队来说，每走一步那都是在跟死神赌博。但是就是这么一股让人恐惧的力量，后来却在文化的世界里被彻彻底底的重塑了。咱们来看看这个奇妙的转变是怎么发生的。这个认知的转变绕不开一个关键人物，他就是西部歌王王罗宾。时间来到1938年，一次非常偶然的机会，王罗宾听到了一首关于达半城的，但风格完全不同的旋律。就是从那一刻起，人类跟这股狂风的关系开始有了新的可能性。你看，这儿就有意思了。王洛宾当时听到的原版民歌其实叫《马车赋之歌》，唱的是赶车人的生活艰辛，但他特别敏锐地捕捉到了旋律里的那种生命力，然后把它改编了。他把歌曲的焦点从生存的困苦巧妙地转移到了一个想象中的有着美丽长辫子的达半城姑娘身上。达半城的石路硬又平呢，西瓜大又甜。就这么几句简单又上口的歌词，用一种无比浪漫的想象，几乎是完全覆盖了当地严酷的现实。也正是这首歌，让全世界的华人对那个遥远又荒凉的西域有了第一个温柔又美好的印象。好，时间快进到21世纪，我们人类和风的关系又一次进化了。这一次，风不再仅仅是艺术家们的灵感缪斯，而是能跟我们并肩协作的伙伴。今天的达半城是数千座风力发电机组成的白色森林。这种景象在荒凉的戈壁滩上创造出一种全新的、非常宏伟的美学，有人管它叫工业浪漫主义。我们不再是躲着风走，而是选择站在这里和它共舞。这背后的逻辑其实非常直接，风里头有巨大的动能，而这些巨大的叶片每一次优雅的旋转都是在捕捉这些能量，然后把它们转化成源源不断的清洁电力。但最打动人的一幕其实是在这些巨大的现代的工业造物脚下，当地人依然在平静地放牧生活。传统和科技好像在这里达成了一种全新的和谐的共存。这些巨大的风机就好像是守护这片土地的新图腾一样。所以你看，最关键的一点来了，我们面对的是同一股风，一种从古至今从未改变的自然之力，但是我们人类对它的认识和利用它的方式却完成了一次历史性的转变。你可以对比一下，在古代，狂风是能把整个骆驼商队都掀翻的致命障碍，到了今天，它依然是能威胁高速铁路运行的巨大挑战。但不同的是，我们学会了建造防风墙这样的工程去化解它，而不是只能被动地承受它的威力。今天
要是你开车穿行在这条戈壁公路上，看着窗外成百上千的风机叶片在天空下整齐划一的转动，你真的会非常强烈地感受到这种跨越了千年的和解。这不仅仅是一段路程，更像是一趟穿越自然伟力与人类智慧融合地貌的旅程。从古代诗人笔下那个随风满地时乱走的恐怖对手，到今天滋养着现代文明的清洁能源伙伴，打扮成的风可以说是完成了他从敌人到朋友的身份转变。这就不禁让我们去想，今天我们所畏惧的其他种种自然之力，在遥远的未来会不会也成为我们最强大的盟友呢？